在 downtown 这儿已经转了很长时间了，500米的路咱们开了5分钟，我觉得比我走路的速度还要慢。我们进 parking 了，你们到哪儿了？行，现在他给我盖了一个这个章，然后我就进来了。这个我是第一次来参加这种车展，然后现在不知道先看什么，也太多了，所有的车都有，先看看大众吧。这个可能是电动的，咋那么小呢？这车，这车有点小。哎，哎呦，这是个电车吧？应该是电车。这是 hybrid。hybrid。哎，你看这都充电了。你看 ，drive。这是 drive。drive。ev test。这是吗？这就是 hybrid。 好吧，你看后边有排气筒，就是果然现在就是Honda 在电车方面还是比 Toyota 落后很多。很神奇啊， Toyota 居然是跟高端品牌放到一块儿的。终于找到一个车可以坐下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稍微聊一下。你进来坐吧。今天呢看到了很多车，然后就是美国车，说实话不太适合我们亚洲人。就是你如果不太会修车的话，或者说你对油价特别 sensitive 的，我非常不建议。美国车我以前开过，但是真的是太难开了，要操控没操控，速度呢硬是靠吃油吃出来的，然后性价比也不高，可能就是适合开几年就换那种。然后我现在呢开的是那个讴歌，我当时去买车的时候，在 Lexus Infiniti 还有讴歌当中呢，我最后选择了讴歌。其关键还是在于它的性价比吧，还有它的空间啊，还有各个方面它的定位，我都觉得比较适合我。